人称北乔峰，当世武功第一，今日领教，果然名不虚传，拜服之至。三位前辈，言重了，金蒙指教，此生不忘。老夫功夫远远不如乔大侠，但仍当献丑，跟你对上一掌。这一掌不求胜败，只想让你知道，我兄弟5人绝不会一派胡言。乔大侠，在下领教你一招高明掌法。对方并未发力，这等打法，岂不等于自杀？不妙，他这空无一力的一掌是右招，他趁我回收掌力之时借机发难，我必然要死在他掌下。乔某此生休矣。就乔峰运尽实力的手法来看，击杀谭公谭婆大概是另有其人。我仔细查探过徐长老的死，徐长老之死应当与乔峰无关。乔三槐夫妇胸口肋骨根根断绝，是被武学高手以及厉害的掌力击毙。现下看来，凶手确实有刻意展示武功高强、嫁祸乔峰之嫌。若不是别有用心，肯定不会以那么强的功力击杀2名手无寸铁的乡野农民。但这乔峰武功着实了得，却有凭一己之力诛杀单家庄全家的实力。若他想要刻意掩盖自己的手法和招式，想来也非难事。我们5兄弟此番赶来，不敢说能强行阻止乔大侠，但希望跟乔大侠说一件千真万确之事。乔大侠一直找的那位带头大哥说了，为了他一人，江湖上已有许多好朋友送命，他自觉罪孽深重。师父，乔大侠到了。贵客远道，老衲失迎了，打扰大师清修，深为不安。乔施主，你原本姓萧，你自己知道吗？小可不孝，还请大师明示。当年令尊在雁门关石壁上留有字迹，自称姓萧，名为远山。他的遗文中称你为风儿，我们保留了你的名字，只是托付给乔三槐抚养，因此就随了他的姓。直至今日，才知父亲性命，尽除大师恩德，请受在下一拜。阿弥陀佛。恩德二字，如何使得呀？从今以后，我是萧峰，不再是乔峰了。是，萧大哥。善哉，善哉。雁门关外石壁上的字迹，想必已经见到了吧？没有，我去了关外，石壁上的字迹已被人铲得干干净净，什么痕迹也没留下。事情已经做下，这石壁上的字纵然能铲去，可这10几条性命又怎能救活呀？萧施主，这就是石壁上遗文的拓片。还请大师议事。
当年我们踏下以后，找了雁门关外识得契丹文的人来解说。我们找了好几个人，意思都是一样。这拓片上的文字说：“风儿周岁，我携妻儿去外婆家赴宴，中途突遇南朝大盗，事出仓促，妻儿均被大盗所害。余也无意活在人世。余的恩师乃南朝汉人，余曾在事前立誓，绝不杀一个汉人。岂料今日已杀10余个，我既痛且悔，死后又无颜面再去见恩师，萧远山绝壁。此为萧某先人的遗责，请大师见赐。原该奉赠。当初我们知道是令尊带领契丹武士要来少林寺夺经，可是读了石壁上的遗文，我们才知道大大的错了。令尊既然要决意自尽，就绝没有在临死前还写下假话来骗人的道理。如若令尊真要去少林寺夺经，何必要带一个丝毫不会武功的夫人，还怀抱一个不满周岁的婴儿呢？我们之后探究少林寺夺经这个消息的来源，原来是一妄人故意戏弄带头大哥，好让带头大哥千里奔波，去效于他，就只为了存心戏弄我。这妄人后来怎样了？带头大哥查明真相以后，自是恼怒至极。可是那个妄人早已逃得无影无踪，这30年过去了，想必也该不在人世了。多谢大师告知前因后果。